现在已经6点40几了，然后今天加州难得下雨，哎，6点41，等一下准备一下早餐，然后对，周妈今天很好，她帮我准备了午餐，对不起，所以今天我还是有午餐可以吃的。昨天很累，下午跟周妈一起睡觉之后就一起睡过去了，不过没关系，今天还是很棒的一天。第11天在上班 ，Yeah，Let's go。干嘛先走啊？拜拜，拜拜。有点慢，但是还是可以上。那我那个不能上啊。我的也不行，很慢，但是好，我回来再看，拜。哦。Yes. Yeah. Okay. Thanks. 天有异象，加州下雨喽。118上面的还是很塞啊。Today at noon. Go to kissfm.com/jingleball for more info on that. But we will have a chance for you to win a pair of tickets just before 8点了，我们还堵在118上面。你刚才高速公路上有打瞌睡，对不对？我马上就出来。很久，你就想。Good. Good. Thanks. Hold on. 好，约去吧，拜拜，拜。早，咖啡早。Thank you。这就是江哥的磨砂黑128G，他就是江哥。46分，现在休息时间，大家都还没回来。Yeah, thank you. 去看一下还热着呢。对啊，哇，你的手真的是蛮严重。我靠，我操，辛苦你了，还有人要解决。拜拜，拜拜。Hi, BJ. You didn't drink it. Why? Oh, I forgot. You forgot it? So you didn't cool a can? I mean, you didn't put it in the refrigerator, right? I ain't put it in. Oh, bye bye. Bye bye. Yeah. Oh, sure. You don't need to drink anymore, right? Yeah. Good. Sorry， 早上我差点害你迟到。没事，赶着就行。Sorry， 有点太自私了。想说应该来得及。
我骑脚踏车去那个 grocery 买，会比较便宜一点，虽然好累，但是比较省心。还远呢，我已经好久没有运动。有多远啊？10分钟的车子，10分钟的啊？对啊，很远。10分钟。哦，听到了愤怒了是吗？那很久没有运动。啊，也是。10分钟你能骑多远啊？我几迈而已吧。距离哦，大概是从公司到这边来吧。好吧，应该啦。应该啦。哎，想当初没有这辆车的时候，我骑自行车去那个大花。有些人看那个强，你认识那个强哥吗？强哥不怎么认识。啊，不认识。哇，倒掉。好，玉姐下了啊，明天见啊，拜。拜拜。Monday has passed. Ah, lovely sunshine. Oh, it's luck. Yeah. Hello， 走吗？好 ，OK。好，我们约了一个周妈的朋友去吃饭。他说他以前是做导游的，周妈说以后说不定我来可以当导游，好吧？说不定 ，OK。对啊，我们可以先点。他那个汤米哈1斤5斤耶，但是他真的哦省多年了。我把那个你手机有带吗？吃饭喽！我们要去吃饭，跟老乡还有 Connie。我这么早，我不知道哎。啊 ，sorry， 我放后面。It's alright。我做事太慢了，不过没办法，要走吧。好，慢慢来。反正我们一直走。我们到了新义港式餐厅。嗨 ，Connie。你好，你好。嗨，你好。啊，不会，阿姨。很漂亮。哇，杯盘狼藉。这餐吃的真的超赶，你知道吗？我完全不能想象刚刚到底在吃什么东西。你知道刚刚就像在吃那个，你知道，很像那个相亲一样，大家都在聊那个很多东西，哦，也是还蛮难消化的。刚刚那个 Jeff 讲话也是哇噼里啪啦一直讲，啊，大概对导游这种东西有点概念，但是要不要做回去再考虑看看好了。现在有点压力有点大，对，蛮多职业可以选的，只是说不知道选什么而已。
等一下要等周妈来了，我们就要离开了。Oh, thank you. Let's go. Wow, let's go. Let's go. Yeah, let's go. 到现在我们也解决了， Yeah. 就不用挂着进去，挂什么心？不用挂着我就老是讲这个，因为我哦。 No, I'll never forget that day.